大家好，我是 Sally， 今年30岁，来自 KL。 今天我想分享我的产品见证。在去年的三月尾，有一个晚上我就咳到吐血，然后之后我也是很害怕，我就第二天就去 scan X-ray， 医生 scan 了之后是跟我讲我是有了 TB， 然而我不知道 TB 是什么疾病。医生有跟我讲 TB 是可以传染的，可以传染给身边的人的啊。他就劝我要跟家里人有隔离，跟朋友们有隔离，所以他就批准我请假。之后他就有写信叫我进一个政府医院去调理这个疾病啊，我就按着他的安排进去调理。之后我进去这个医院调理了，就 test 了，也是 scan report， 那些也是证实我是有 TB 的。在我知道我有这个病情的时候，很荣幸的，我通过我的一个 uncle 得知这个 MIME 的产品。在我还没有拿到 MIME 产品的时候，我还是有咳到吐血的状况。在我拿到 MIME 产品，然后我就服用了第一颗，在短短的半个小时里面，我就停止没有咳到吐血的状况了，我很开心，因为产品真的是可以帮到我。之后我也是陆陆续续的有再吃这个产品，跟着他们的建议，第一天1粒，第二天2粒，第三天3粒，第四天4粒，接着5天就是5粒，早上2粒，下午2粒，跟晚上1粒。然后在多一个月后，我再回去 scan X-ray 的时候，report 是说我的 TB 是 negative 了，然后传染率也是较低的，医生也是允许我回去上班了。之后我还是一直继续的吃这个 MRE 产品跟其他的 MRT product， 在我两个月后的 report 出来是很美的，因为已经是没有 TB 性了。之后医生有叫我每两个月要回去复诊，我复诊的那个 report 也是很好，也是没有 TB 性了。之后在第9个月，也是最后一个月，report 也是很好，这样子医生也是正式的 discharge 我了。谢谢，这是我一个小小的产品见证。